大家好，欢迎收看娱乐明星，今天为你带来精彩视频。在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一场突如其来的热搜风波将森林北和汪峰这对恋人推到了风口浪尖。而在这背后，隐藏着怎样的故事？李健作为汪峰的好友，又会有怎样的看法和爆料呢？让我们一起揭开这场情感漩涡的真相，听听李健口中的炫耀趣事。热搜背后的情感纠葛。6月13日，一个看似普通的日子，却因为森林北的名字而变得不同寻常。一时间，各大社交平台都被他的名字刷屏，而这一切的源头，竟是一份律师声明。在这份声明中，李巧用坚定的笔触，向世人宣告了他与汪峰之间不容置疑的情感。这份坚定并没有得到所有人的祝福，有网友认为森林北的格局太小，无法与汪峰的前任章子怡相提并论，也有人认为他不过是在小题大做，试图通过舆论压力来巩固自己的地位。但无论如何，这场风波已经让森林北和汪峰成为了众人关注的焦点。跨越距离的甜蜜恋情，尽管两人分居两地，但他们的心却始终紧紧相连。每当夜深人静时，他们总会通过视频通话，分享彼此的生活点滴。从汪峰口中，森林北了解到了他在音乐创作中的喜怒哀乐，而从森林北的眼中，汪峰也看到了他为了爱情而付出的努力。当一个从不进厨房的女子开始学做菜时，那种认真和专注让汪峰感动不已。他知道这是森林北为了他而做出的改变。而每当汪峰品尝到森林北亲手烹制的美食时，他的脸上总会露出幸福的笑容。这种跨越距离的甜蜜恋情，让人感受到了爱情的力量。李健笑谈炫耀趣事。作为汪峰的好友，李健自然对这场风波有着自己的见解。在一次外地录制节目的间隙，有记者向他提起了森林北的律师声明。面对这个问题，李健并没有回避，而是大方地表达了自己的看法。他和汪峰都是单身，因相互吸引而走到一起，追求幸福是每个人的基本权利。李健说道，网络上的信息真假难辨，每一个人一定要擦亮眼睛。他的话语中透露出对朋友的支持和理解，也体现了他作为公众人物的责任感和担当。当记者问及他对汪峰炫耀手表的看法时，李健却忍不住笑了起来。他透露说，端午节过后不久，汪峰就兴冲冲地找到他，得意地炫耀说，女朋友森林北又给我买手表了。那种幸福感几乎要溢出屏幕。而李健则是故作淡定地回应说，手表能不能借来戴几天，到时我觉得戴的可以，我也买一款同样的。没想到汪峰却直接拒绝了他，还调侃道，这可是我的专属定制款哦。这段对话让现场的气氛瞬间活跃起来，也让人们看到了汪峰和森林北之间深厚的感情。而李健的幽默回应更是让人忍俊不禁，为这场风波增添了几分轻松和愉快。网友热议与情感共鸣。这场风波不仅引发了媒体的广泛关注，也引发了网友们的热烈讨论。有人支持森林北的勇敢和坚定，认为他为了爱情不惜一切代价；也有人对汪峰的选择表示理解和祝福，认为他找到了真正适合自己的伴侣。也有一些网友持不同意见，他们认为森林北过于张扬和张扬自己的情感生活是一种不成熟的表现，也有人认为汪峰过于炫耀自己的感情生活是一种虚荣和肤浅的行为。但无论如何，这场风波都让人们看到了爱情的多面性和复杂性。爱情无对错，幸福需珍惜。在这个快节奏的社会里，人们越来越渴望真挚的感情和稳定的婚姻。而森林北和汪峰的故事告诉我们，爱情没有对错之分，只有珍惜与放弃的区别。无论外界如何评说和猜测，他们都坚定地选择了彼此作为自己的伴侣。这种勇气和决心值得我们敬佩和学习。我们也应该学会尊重他人的感情选择和生活方式，用包容和理解的心态去看待周围的人和事。不过嘛，两人的确也没有骑着同一匹马奔腾。汪峰作为老戏骗子，早就把马背上的艺术学了个遍，倒是森林北长这么大可能从没骑过马，生怕掉下去摔着了。所以汪峰在前头骑马走走停停，森林北在身后远远跟随，俨然一副有说有笑的模样。看来恋爱正处在热恋期，谁也不愿错过这段美好时光。这一对新人的确有些不同凡响。汪峰大他有20多岁，属于典型的半只脚踏进坟墓的恋爱，而森林北之前又刚被马伊琍那个女汉子劫走了一个大工作机会。外界质疑固然有之，但看他们骑马约会的这副融融欢喜模样，又何尝不是一对小情侣在寻找自己的天地？读者朋友们，你们怎么看？大家对汪峰和森林北这对新人自然也有不少质疑和非议，毕竟这两个人的恋情引起了不小的争议。先说森林北吧，作为一个新人演员，他原本已经接洽好了一个很不错的代言工作，可就在临门一脚的时候，这份工作却被马伊琍那个女汉子生劫走了。对于一个新人来说，失去这样的发展机会无疑是一大打击。你说他心里痛苦不痛苦？
不过森林北并没有太过纠结这件事，也没有像一般艺人那样哭哭啼啼，发声明维权，他干脆就这么放手了。反正新的工作机会迟早还会有的，看来他对这段感情很上心啊。再说汪峰这个当爹的人，别看他和森林北出双入对，大吉大利，可曾几何时他也是个疏于家教的呼儿狗父亲，儿子大了不陪，换个小妞就踹了家门不管不顾，你说读者们会不会对他有意见？不过嘛，爱情这种事情向来骑虎难下，汪峰和森林北如今正酣畅淋漓，恨不得连亲儿子都不去看一眼。可你真的以为这对小情侣就能长长久久吗？他们俩往后的路虽然平坦，却也难免有重重阻碍横亘在前啊。看着汪峰和森林北在草地上骑马散步，似乎展现了一幅柴米油盐的田园画卷，可这其实不至于一对痴情种子在寻找自己的一方净土。说来也怪，汪峰和森林北明明相差20余岁，论年龄他几乎可以当他父亲，可就是这对看似格格不入的组合，却勾起了无数人的好奇心。到底是什么力量能让两个如此不同背景的人紧紧地靠在一起？有人说这不过就是汪峰中年危机的一次决绝表现，等过了这个阵儿，他就会跟一样承欢膝下了。可你有没有想过，或许正是因为对过往生活的不满，才让他下定决心要寻求一种全新的生活方式。那些看热闹的人怎么也想不到，汪峰和森林北此刻的心中其实是充满了鲜花和阳光的。你看他们骑在马上，满脸洋溢着幸福的笑容，根本无暇顾及周围是非议论纷纷。从某种程度上说，这对小情侣就像一对自由的浪子，宁愿舍弃一切羁绊，也要活出自己想要的模样。是啊，爱情本就自由不羁，哪容的那些世俗的规训？管他是不是门当户对，是不是年龄相仿，只要能彼此扶持，共同前行就好了。所以说啊，汪峰和森林北的这一对，反倒成了不少人追求自由的一大启示。你说这样看来，他们是不是也算是一对追梦人呢？可就在大家看到汪峰和森林北这对恋人如痴如醉的时候，我们也不得不直视一些现实的杀机。最大的一点就是，两人的关系除了是男女朋友，其实还是一对地地道道的野蛮情人。虽然看上去如胶似漆，可毕竟没有结婚证这层保障，谁也不知道他们能否长长久久。就拿森林北来说吧，他对事业的追求似乎有些冷淡了，整个人好像只沉浸在这份刚火候的感情中。可如果哪天汪峰是马入鞍离他而去，他是不是就一无所有了？工作机会已经被马伊琍那个大姐头抢走，日后想在这个圈子重新站稳脚跟可就难了。何况他的年纪也不小了，要是错过了这个时机，就真的危险了。再说汪峰，他的昔日作风了吧？几次婚姻的经历早就证明了他对感情生活的不专一。如今虽然春风得意，可没人能保证他以后还会不会半只脚踏进坟墓呢？最让人担心的是，两人相差整整20多岁的年龄，汪峰已经进入了中年，而森林北还年轻着呢。这样的年龄差距会不会带来隐患？会不会造成一方的身心俱疲？所以啊，看似火热的感情，说不准哪天就会陷入冰点。我们当然祝福这对恋人能白头偕老，但也还是希望他们能三思而后行，切记不可被浪漫的外表所蒙蔽啊。汪峰和森林北除了相差20多岁的年龄之外，最大的问题就是他们还没有结婚。你说，一对年龄差距那么大，又没有婚姻关系保障的情侣，将来能走多远，能走多久，这谁也说不准吧。再说森林北好像对事业的追求有些冷淡了，整个人好像只沉浸在这段新鲜感中不可自拔。可他难道没想过，万一哪天汪峰把他抛弃，他是不是就一无所有了？那时候连重新立足的机会都别想有了。至于汪峰，虽然如今和森林北如胶似漆，可他前几任妻子的遭遇又有谁不知道？他那昔日作风早就证明了他对感情生活的不专一。这个人会不会哪天半只脚踏进坟墓了呢？所以说啊，看似火热的感情，说不准哪天就会陷入冰点。所谓策马奔腾，共享繁华，不过就是表面的浪漫而已。我可不希望有一天，汪峰和森林北会后悔当初的一时冲动，倒不如就三思而行，好好权衡一下利弊得失。别看相爱甜美，可将来说不准就会后悔莫及了。到那时，就算再后悔，也只是一厢情愿罢了。所以我的劝诫就是，切记不可被这份浪漫的爱情所蒙蔽了双眼啊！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更多精彩资讯尽在娱乐明星，敬请关注哦。